啊。走啊，去看嘛，你看。叔叔来叫我们去帮他的忙，本来一开始我们也是不愿意的。叔叔弄了一个偏房，他在这里把它修起来，看一下他的那个偏房修的怎么样了。他本来是叫李俊来帮忙的，但是李俊不想来帮忙。本来是打算拆掉的，但他说我卖的话可能会卖的价钱更高。叔叔可能听到上面的风声要种枫糖李，所以房子卖的价钱会更高。你这个想修个牛圈来和房子一起卖掉，好不来行哦。这些牛圈的柱子全部都收拾到这里来了。那现在选一些好的，给它立起来。本来一开始我也是不想帮助他的，但是想的是以后他要是来修房子的话，他的儿子也来这里住，以后也是邻居，如果相处不好的话，我们在这里也不开心。不来行，完了，麻嘛。OK 吧？可能他也是知道我们经常帮助村里面的老人，笃定我们会去帮他，所以特意跑到下面去叫我们。这些木材全部都坏掉了，腐蚀了，连烧火都嫌弃，烧火都不能烧了。叔叔说用这些旧的木材给他立一个牛圈就可以了，反正能不能住他不能包人家，但是他只需要有一个立在那里，因为我们这里是只要有立起来的就可以给他翻修，他就想立个柱子在那里。你这叫小小身板大年噻。尽量挑一些好的，没有腐烂的。啊，这种还能用吗？用来立在那里。这个咋行？这个不行。那再等会儿了，我这个忘记了，清洁好了。我擦根儿。这样立起来，4根立住，然后在上面搭一个横梁，这样这个就把它立起来了。会不会风一吹就倒了？可能有点，这个确实只能临时用一下。快点打是吧？我再装，我来弄。OK。哦，对。这个柱子啊，就在他妈的2根柱子上去了，3根柱子就行了，还行吧？哦，用一点皮，你就好看了。本来是要拆掉的老房子，现在也舍不得拆了。哟，你这后头都是牛筋了。对吧？那看着哈。这个拿往回走。哦，这边还有套个柱子。哦。那先放脚。要不这个弄个拿挡架。我来了，进这个得转一转。你转一下。
李俊最终还是看不下去了，选择来帮忙。既然他都叫了，所以李俊觉得还是来帮一下吧。专业的人干专业的事儿，你看不像专业不？专业。会倒的。会了吧？房子啊，发现了，这不就立起来了吗？嗯。哦。多少个？现在寒着。好大一点。应该用来关鸡可以，关猪关牛是不行的。到了，这个不行啊，豆腐渣的豆腐渣工程。在屋里面来走柱子。这管不干净面了。哎呦，真是。哦，还差根够。二根够长吗？最多的够长哦，这长很难又压起来了，不容易。有点太重了，我都抱不下。可能抱不上去。我丢了，你看看这。这注意往负面哦。啊！完全坏掉了。人家这儿切的就按人家冰打了个洞，我觉得那行了。你切的吧？怎么样？嗯。今天在开始啊，因为上来啊，上来了，你上来一下。这样做了一个框架。这个在过个的，过去不晓得了。啊？啥不得过去不晓得了，要看他们再来看哈。上面有几根小点儿也好了，大的个，你还是。